康瑞台风来势汹汹，暴风圈覆盖率高达100%，各地防风措施严加戒备。面对这样的强度，你认为台湾应该更积极应对气候灾难吗？这次的台风假能让人们多些时间准备，还是只是错失生产力的一天呢？今天的关键字，中央气象局冲上了 Google 台湾热搜榜，短影片时长有限，点击左下角相关连结进入完整影片来观看具体情况吧。